剧集《婚姻合伙人》自播出以来口碑都不错，当大家都以为焦点一定会放晒喺出名身材出众的高凌身上的时候，今次就被同样是有样有身材的林秀儿抢了焦点了。在剧中饰演老比一角的林秀儿和陆永成为一对斗气冤家，经常戏弄对方笑料百出。看来不卖性感的林秀儿今次在剧中大解放，经常穿迷你裙晒白滑长腿不特止，还和陆永来一场浴缸内大战啊！一套若隐若现的丝质睡衣出卖了他一直隐藏的骄人身材。日前大概3点钟，林秀儿在柴湾出席完活动之后，东周刊就发现他的导演男友在场外恭候他，还齐齐去到石澳和沙滩玩游戏，他们在水中你追我逐，更加不时亲吻，真的非常之前面。